答主力控盘笔记老司机吐槽篇。老司机吐槽篇，研究声明 ：AI 模拟分析仅供研究测试，非投资建议。易经内容纯哲学联想，交易风险自负。风格开场，哎呦喂呀！各位同学，今天又要来自我检讨了。这支2409友达真的让我们这些老韭菜看的是目瞪口呆。原本以为要去摘星星，结果是在电梯里直接按到地下室。基准日2026年4月20日，看看这盘面，开高走低收最低，这波操作真的是让我们这些在场内交学费的同学们心里凉了大半截。友达老司机看细报，2026年4月20日，当日数据：开盘20.0，最高20.0，最低19.1，收盘19.25，战略位阶，关键压力19.80，钢铁支撑18.95，筹码核心位移方向 upward rotation， 垫高成本。筹码结构，主力锁码率 39.42%， 前12大主力574311活跃流动筹码1456789，主力参与率 3.5%， 筹码分布特指压力密集结构，亏损 3%占比 46.2%， 获利 10% 占比 15.9%， 3日换手占比 38.2%。 筹码分布结构仪表板，筹码分布结构，当前结构特指为压力密集结构，套牢占比 46.2%，获利占比 15.9%， 换手流动占比则在 38.2%。 核心结论，这盘根本是套牢大风吹，大家一起在山顶吹冷风。今天的走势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开盘即巅峰，收盘落在 19.25， 刚好踩在决战区的边缘。最惨的是，上方套牢压力像违章建筑一样愈盖愈高，账面亏损大于 3% 的苦主已经占了 46.2%。 这不是在换手，这是在考验大家的耐心极限。筹码虽然向上锚定了 14.1%， 但价格没跟上，只是让大家的持仓成本变得更贵而已。市场真相，笑死！我们看看这筹码移动，消失的筹码平均成本在 17.62 元，结果新进场接棒的平均成本居然顶到 20.11 元，这等于是低位获利的人已经实现获利，换一群热血青年在两字头上方站岗。目前 19.78 到 20.29 之间堆积了高达 384,418.7 张的筹码，市值 77.02 亿，这区间的同学现在应该都在找灭火器，因为压力真的大到不行。结构性弱点很明显，3日内频繁流动的换手占比高达 38.2%， 表示大家现在都坐不住，一点风吹草动就想跑，稳定性低的可怜。剧本推演，如果接下来撑不住关键位接 18.95， 那大家真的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下一个防线直接看 18.20， 这就像溜滑梯，中间没有缓冲垫会很痛。反之，若想挑战上方的 19.80 压力位，必须要先消化掉那 46.2% 的套牢冤魂。在目前主力参与率只有 3.5% 的情况下，要指望他们发动强攻，可能还得再等等市场气氛回温。目前处于压力密集结构，最可能的演化模式是在 19.25 附近进行激烈的多空震荡，直到换手占比进一步沉淀，否则上方沉重的卖压随时都会像午后雷阵雨一样倒下来。主力库存分布与战术总结，外资大户的动作很有趣。瑞银 UBS 今天执行了风险规避，净卖出9485张，摩根大通 JPM 也同步进行了部位权重调节，净卖出2300张。这显示领先资讯者目前对于当前价位的风险意识正在提升。国泰赠和虽然微幅净买进40张，但对于高达95935张的总库存来说，这只是毛毛雨，稳定军心的成分居多。主力锁码率虽然维持在 39.42%，但参与积极度太低，这就像一群大股东坐在 VIP 室看戏，手里握住票但不打算加码，让台下的散户们自己在那边抢位置。主力库存分布 FIFO 成本解析，接下来检视前6大主力库存，红色数字代表压力，绿色显示支撑，紫色标示最优先出货价位。接着是第7到第12名主力的筹码动向。从时间维度观察，深蓝色代表获利部位，深红色代表亏损部位。这张全股库存表最关键，红色区块代表高档套牢资金，若无法有效解套，将是反弹最重的压力区。感性哲学，老韭菜的修行课，卦象与卦辞，蒙卦，哼，匪我求同盟，同盟求我，出世告，再三读，读则不告，立真。象曰：山下出泉，蒙，君子以果行育德。操盘解读，蒙卦代表助迷惘与启蒙。现在的盘势就像山下涌出的泉水，虽然有源头，但路径模糊不清，
我们这些老韭菜现在就像是处于雾气中，不需要去强求看透每一根 K 线的意图。数据告诉我们成本已经向上锚定，但价格却陷入停滞，这是在叫我们要果断行动且修身养性，不要一直问为什么还不涨，问多了市场也不会理你，唯有坚守战略底线，在波动中保持冷静，才能在迷雾散去时看见彼岸。筹码与 K 线总结，最后，请看这张筹码分布 K 棒总结图，结合了 K 线与压力支撑位阶，这就是您目前最直观的战略地图，请务必以此作为后续进出的重要参考。感谢收看，如果您喜欢今天的筹码战略分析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祝您好运降临，交易顺利，我们下次见。